大家好，欢迎老师。我相信大家拢会有这种情形，就是头壳无清、无清楚的时阵，锁匙甲听伊坐啊，你才关起来。假装你在山区，只有你一个人的时候，你如何把钥匙取出来？很简单，林北跟你讲，他唯一只需要一项工具，就是去路边找一个阿叔啊来，走。靠一个，我爱食薰的，先阿叔啊不？受刑的呀、啊！哎、欸，麻烦你姐，我们唯一的工具阿叔啊已经找到了，再来我们再看怎么样取出钥匙。首先我们先找一下坐垫最软的位置，在中间直接踩住往上攀，它会有一个缝，就出去。啊靠！你搬的时阵手千万唔好放掉，无你甲阿叔手夹歹去。来，咱即摆做一届哦，一气呵成啊！来，你把手把锁匙提出来，水，3秒，3秒就解决了。提锁匙这招，只是把你的钥匙救回来，千万莫去把别人的车箱啊乌白变，你会叫警察抓抓去死。今天我们把困难度提升一倍，因为以前旧版的车型，它都没有一个加长隔板，目前新版的算是一个唯一的防盗功能，这个地方都变长了。但是呢，后面的地方我们还有一个缝，这个地方容易夹手，所以我们从这个位置手伸进去。来，我们做一个示范。咱赶快把手机弹入去。今天的工具，赶快的，免我介绍啊。头前这段容易夹手，拍入去，后边一空，咱做一空来提。来，等我等一下。何？不来，好，一样三秒，新车款差不多拢三秒，就我都解决。同款一句，提醒迄个贼啦，监视器很多，很容易被警察请去他家坐，唔通乌白共提物件。